给这怕我苦土的那点说，我呀素颜爸爸个炸脆的就说啊，炸脆的呢，我让说炸个土当嘛这里个炸脆些点不，我呀米了嘛那呀过米嘛这下班拿不嘛吃呀，当我让说北国人贵那炸，安州人贵那炸，东了贵那炸，我呀可把贵宾那给了贵宾那钢筋拿不超么多啊，我呀那炸脆些的点不，拧几不，高档差不，我呀嘛这几个前两次看到是那炸了文档里呀，炸了出去里呀，炸切酒嘛，炸啤酒嘛的，我呀得200就的那里呀，我让说炸卡炸铁，我呀炸刚早节的刚多几嘛，炸的微七吃个的，那么个做，我呀打炸了出去里呀，一拿着，当我让说炸刚那了，炸酥噜酥，拉着姐姐，炸出来轻松是那的做，我呀炸脆刚就忙就节呢，炸出来轻松是那的做，我得天们几级的，我呀炸脆的天们几级的，看看是那炸了文档的，炸了出去的，炸切酒嘛，炸啤酒嘛的，我呀，但那前两做看是那米了就的钢筋弄么的，见过的，不过切张就也有的。